我们现在正在坐船呢，把船坐上，就可以出湖了。假日叫几个朋友一起租一个这个大 houseboat， 特别舒服。 我
好，到。哈，我们到这个口了。我看朋友。我刚才从这边划一开个上来，然后从这边走。
check the mic and make sure it sound right, boys. It sound right, boys. Sound right, boys. It sound right, boy.我们就从这往回走了哈。好，这个地方越走越，可能是越走越浅。越来越上没劲了，40分钟。然后我们在这把这个船放在这，然后进去走的。